年54岁嘅陈浩文 Benny 喺无线 TVB 电视期间曾经拍摄过唔少嘅经典电视剧。2007年，陈浩文转往内地发展，并同湖南模特儿蒋丽莎、冯子成婚，共育有一仔三女。近日陈浩文惊喜现身好朋友孙耀威嘅演唱会，被孙耀威点名合唱。老婆蒋丽莎就录低成个过程，陈浩文被点名之后先扮下惊讶，之后顺摊咁起身演唱。孙耀威之后又送名牌手袋回礼，从片中可见蒋丽莎近镜影陈浩文，陈浩文皮肤一啲都唔差，依然好靓仔，重回颜值巅峰啊！